当农村改造博主进城，发现在小助手家精装修的房子里，一身改造技能根本无处施展，于是盯上了他家院里的流浪猫，给他们打造一个迪士尼城堡一样的梦幻猫。哟哒嘞哟哒嘞哟滴哟嘞滴哟嘞，哟哒嘞哟哒嘞哟滴哟哟嘞，哟嘞哟嘞哟滴哟嘞滴哟嘞，嘞呀呀呀哟滴。我想飞到天上去，去呀去放羊，给我心爱的羊儿吃上几朵棉花糖。我想站在海面上，捞一个大月亮，挂在屋顶亮呀嘛亮堂堂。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；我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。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？我想不彷徨就不彷徨，我想不迷惘就不